好困啊！你好，太阳姐，咋又见面啦？因为我这里没有什么什么人可以玩，你有没有什么推荐的人？你可以拉拉人吗？我推荐的人啊，我这边的人还真不是很多呢。我看看啊，真不是很多。你想要什么类型的呀？走马和空空 ，OK。我想要就是说，就是好玩一点的。好玩一点的呀。嗯。我这里的人都比较安静一点的，好玩一点的有，安静一点的，安静一点的，是成都人吗？对对对，你咋知道呢？又能听出来一点点。我看看，我看景甜近不近？欢迎林林峰，他拒绝了。欢迎都是一场梦。我一直看到人间，只想和你慢慢周旋。兰兰也不在，泡泡在。兰兰不在，呜呜的话，他应该认识呜呜吧？呜姐，我认识。呜呜现在也没有那个。泡泡吧。不行，就咱俩单挑一把。单挑啊！我刚拉了一个。没事没事，他要是不进来的再说吧。哎，他进来了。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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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
好，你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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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咱再找一个人嘞。对，再找一个，你们拉吧。你们是指？那就你俩呀。你们就你俩呗。对，我这号能有人吗？哦，对，他换了个号，他这个号没人。那我来找找。好嘞。又到了这个时刻。王不然老师，看看他进不进来。呜不在，呜不在，呜下播了。三，不在，把我拒绝了。啊，呜好像大姨妈呢。哦，对，他刚刚做脸男，我看，我这些他们应该都是那个的呀。你打他，咋的吗？他发现。我拉一个，是猪肉片老师吧？欢迎念希，欢迎小梨子。我那个手机看，终于看到好友了，怎么他也把我拒绝了呀？哎呀，很没有面子，这么多人他敢拒绝我。我遇见很多人，却只想和你慢慢周旋。晚安。二群已经下了。哎，龙姐不在吗？朱总，你好。Hello， 泡泡。Hello， 太阳。Hello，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这个是唱歌的主播施佳丽，这个是我的朋友太阳姐。这位是我新认识的泡泡。泡泡，新朋友。大家好，好吧。我们玩个什么呢？玩个一二发三四吧，怎么样？可以。好，还是你们先组队。但是我们这个没办法组队，因为他那是电脑直播，好吧？好，那就一二三四吧。好。好嘞。好。哦，那是我误会了。谁的？你来开一下呢，我这个不太会整。我是十分钟，我来吧。好，也是十分钟。哎，不是差十分钟吗？是谁点你？没关系。十分钟吗？谁点的？我还没。不是我没点，我没点。你没点，我也没点着。你俩点的，你俩整是谁点的？我可没点。我点的。不是我点的。差十分钟。我是三百。那我退一下，要不然。那我退吧，我退吧。那行吧，我退，我自动加入，好吧？好吧。玩五分钟的斯嘉丽老师，是不是你点到开始了呀？我没点。啊？难道是我点了吗？我说的我是十分钟，就是想说我不能开，所以我没点。啊？是我点到了吗？肯定是你自己吧？你我不知道在哪儿开，然后就点到了。是吗？你们开吧，我不敢点了。你们看一下，我不知道在哪儿。那我看一下啊，我太阳姐来，
滚犊子。好，没有太阳姐，真是不愧是太阳姐。你有不愧是太阳姐，不愧是太阳姐。疯了，不愧是太阳姐。哎呀，妈，那我们谢谢太阳姐，他们两个会。哎呀，他这个界面跟我原来的那个界面不一样了，明白了，原来的 PK 这扑哧一下就 K 上了，哎，我怎么 PK 不了，现在我就 PK 不到，哈哈，无语了，啊，一个华子能让第二名拿不动啊！谢谢小花，谢谢 Mercy， 谢谢用户，谢谢小天很 nice， 谢谢雪，谢谢彼得兔，啊啊。啊，那我是宝钏。哎，这怎么自个儿把自个儿？不是，谁给放大了？这是谁口放大的呀？这不是？哎，这怎么开麦呀、啊？等一下，我干了啥事儿？他怎么这么多大个儿、啊？对呀、啊，你我放太大了，那天你给我缩小一下。OK。哎。OK，明白。OK。行。哎，这个这嘉年华怎么送的晚了一点呢？哦、我跟斯嘉丽老师输了呀！啊，对呀、啊，你还没反应过来吗？既然是我俩输了，不是我一开始就想到可能是我俩输，但我没想到我是第四，我想我应该是第三呢。那我罚我俩什么？太阳姐说吧。太阳姐太猛了，太阳姐没有太猛了，众筹他们，我那还唱歌？唱歌吗？行，这也太好了吧，吧我就不好意思了啊！对我太好了，谢谢，好听啊！那你先唱吧，他们喜欢听。斯嘉丽老师啊，我先是吧，好好好，准漂亮，挨揍了，准漂亮。谢谢太阳姐，哎，嗨，你也知道叫太阳姐了，我跟着你一起唱的，斯嘉丽老师可厉害了，我跟你们讲，我们可以点关注。嗯，那我们都关注上吧，我给关注了啊，斯嘉丽姐，嗯，还有猪猪。好多为什么我是猪猪，我是不是猪哥？我为什么就是我是猪哥？猪哥，我喊猪猪，我感觉可爱点，喊猪哥行。猪猪确实蛮可爱的。我一下子不是，我先开始是吗？好行。你先开始。还不喜欢别人给你喊呆萌了是吧？必须得。不是，都是姐，就是我是猪。哎呀，唱错了，要不猪猪你先来啊、哦？没事，我先来吧，没事，我刚放错伴奏的。速战速决，我要说喊呆萌麦上萌了一他咋变成这样了麦萌想让我唱歌的时候笑场如果痴痴的等某日终于可等到一生中最爱谁介意你我这段似梦里碰撞了意外不清楚未来何曾愿意我心中所爱每天要孤单慷慨宁愿一生都不说话都不想讲假说话欺骗你留意到你我这段情你会发觉感觉在一点点盖来无言的爱我偏不敢说说一句想跟你一起哦哦哦哦如真如假如可分心适应自己会中心中的温柔轻触给你唯有的知己如痴如醉还盼你当真是自己有天即使分离我都想你我真的想你下面有请朱安基老师来、哎、你唱完我怎么唱啊真的好好听啊好听好好听、啊、我觉得咽喉炎犯了动不动卡口水我觉得还是给你留了点余地吧嗯没你不一样 我都是卡痰卡
口水。的时候，又想你的泪流，这矫情的措辞借口，经历过的人会懂，那些不堪言的疼痛，也只是我自作自受。你没有装聋，你真没感动。一个人的时候，偷偷看你的直播，你转播的歌好耳熟，我们坐一起听过。当日嫌他的长发做错，现在听起来竟然很生动。可能是时光让耳朵变得宽容。如今一个人听歌，总是会觉得失落。幻听你在我的耳边轻轻诉说，夜色多温柔，你有多爱我。如今一个人听歌，总是会觉得难过。爱已不在这里，我却还没走脱。列表里的歌，随过往流通。好，我唱一半吧。好温柔啊，深情猪哥。谢谢谢谢太阳哥，就是猪哥，真的好听。刚刚真是没礼貌，居然喊了个猪猪。猪哥就开玩笑，叫我什么都行，开玩笑。节目效果。你怎么笑成这样？好，辛苦了各位老师。我们下次有机会再玩。好，下次走了走了走了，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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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